各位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那么来读这个龙的刷，龙的刷这个小说真精彩。当然，较精彩是看戏出啦，因为戏出有声音、有影像、有讲。伫读这个政治界写做中文嘛，台语的时，会拄到一寡字词，毋知影怎读的。所以，抓是诚做台湾头一律律师，算讲互台湾人有一个好紧。我对，我看嘛，佫有啥物分享？哦，这个我就来读这个《龙头刷》长篇小说，有3部曲，第2部曲是这个叫做德第11章，已经读到第11章了。读来安尼，哦，500几页啊，嘿嘿。看卖佫有啥物会使分享的？第3集，我毋知迄要算啥物量数。好，这第3集啊。区仔是离开台湾来日本也几多年啊。因阿母柯秀英伫台湾一定无在了安心，特别又搁定听见厝边隔壁的歌啊，我伫咧要表示迄种10岁狗骹穿迄种的吧。有啥物讲法？3姑六婆啊，伊就讲3姑六婆，3姑六婆，厝边隔壁的3姑六婆，台语敢若无照字他毋是袂使，只是会使有搁较大马的讲法。直接安尼读，伊咧讲遐个富林人安尼10岁狗骹穿的，所以应该是10岁狗骹穿的。直接讲3姑六婆是中文的讲法啦，啊，台语人无一定是这样讲，所以暂时安尼读嘛，只好接受。大咧讲，高档的查某囡仔去出外去啦，3万会甲人大巴肚生囡仔转来，会用啊话3起机以及一寡朋友志接等等。但是准讲一直挂念日本的大汉查某囝，一旦决定要来日本，啊那呢，台湾的第2个查某囝区雅族又搁放袂落心。原来这个时阵，区雅族当伫咧台北读第3高女，逐工早暗转去到网家厝里，和秀英同齐食同齐住。那一时甲放伫咧台湾，看要安怎才好。想来想去也想袂出其他的办法。拄好即个日，雅族转来讲，伊共班的一个台中来同学破病休学转去，学校的学生也真毋甘。但是想来，家己会当趁即逝去到日本，完事会当含大汉查某囝伫日本大1年啊。敢若第2查某囝有所在通好去，伊就开始款行李，让人买船票，都叫教会牧师迄辈替伊安排行程，规心计划要来日本看雅信。雅信收到因阿母来批讲，伊要来日本的头前3礼拜。去读册有2年的台湾学生来，这个人是转台湾度假，所以旅途上的大大小小的问题，伊也拢会当替伊解决。
这互雅信也真放心。第二个问题是，因阿母来的时阵，迄个住宿舍的门是无用阮老母住伫咧内底，一定要伫咧外口睡一间房间。但是也毋知伊要来睡偌久，所以这房间的租期长短也歹按算。又搁爱离大学无讲介远，想来想去，就想到几年前伊拄来东京的时阵，捌住过 YWCA 的女社，遐有一个卖姑娘伫咧掌管，又搁有何井道主做助手。这两人雅信也拢是识带，那甲阿母拜托伫伊遐，是非常叫伊信任会得过。敢若掠一个主心钉，雅信就开始计划阿母来了后要安怎带去世过旅行的代志。柯秀英要来迄一天，雅信两早2点钟去到东京火车头来相等。伊等要几点钟了，忽然有一个学生模样的人伊行过来，迄个行止不言，可能无讲迄种的，我就讲迄个中文甲台语就是有相当的精差嘛。迄个外国饲出来人是谁？等伊行过来，才发觉到原来是迄个读新学校。是啊，雅信悄悄回答会出口。雅信达不时就去看伊的手表，有听关马西对伊咧细细念咧讲话啦。你敢知影雅信？迄个里面哦，对你真有意思呢。关马西假做神秘安尼讲，倒一个里面啊，你也毋知？迄个林啊中手啊，你感觉袂出来？雅信面啊红起来，就头垂咧看手表，佮举头去看迄个旅客出口，无去插关马西。毋过关马西煞佮继续讲入去，当然真侪关于你的代志。广东人才甲伊讲，广东人才甲伊讲，去找你，我才甲伊讲。迄毋较简单，去大学的宿舍，问迄个门口的顾问的啊，讲有代志要找你，叫一个小师啊去找你，你就会出来啊。你哪会遐尼假伫咧讲？我哪是假无，我是好心好意咧帮助人呢。关马西安尼讲，佮现出伊迄种特殊的秘密的笑容啦。雅信，真诶呢。迄个姓林的对你真有意思哦，因为雅信无要应，因就无阁继续讲话，敢若传一首乌潮啊，滚水波浪，滚水波花，水樱花，我嘛知即个水波花，好啦，滚水樱花大刀衫含百斤棍，洗一粒乌金的牛仔头，迄个牛仔柜顶悬插一支牛角丝含2支玉簪，伊吐一支拐啊，搭一双绣花金莲，身躯边一个学生咧甲牵咧，换咧行进，拐啊也记在随要去到涂骹。尾啊，雅信就讲：哎哟喂啊，啊你哪会遮尔瘦啊？两蕊目睭伫咧镜框，伫咧近视镜框内底腻咧。这个时阵，听咧就顺机会徛起来，先笑眯眯啊，甲秀英点几下头，一个美丽就甲迄个拐啊按涂骹翘起来，摕互秀英笑笑讲：欧巴桑，你旅行会忝袂？秀英目睭紧紧袂输那2蕊白壳的眼影，头歪歪轻声伫雅信耳孔边讲：啊，这啥人？敢你朋友？声音虽罔是家，关马西嘛是有听到，就家己自我消解起来。我姓关啦，关马西就是我，是大龙帮礼拜堂关牧师的囡仔。阮老爸有写批来，叫我着爱照顾你乌巴桑，着爱带你去参加遮个礼拜堂的礼拜。嘿嘿嘿嘿。哦，秀英才放心啊，点头讲：关马西是恁啦，关牧师的牧师啦。即回要来日本找阮查某囝，收伊的帮忙实在是真多啊！迄个带秀英来东京的留学生，逐个表示了，逐个是点头吧，示意。表示意见，可能真正我遮信号无好，顺目尾点对。
可能真正信的不好。暗时点对定头啊，定头表示意见，定头表示意思，把意思表示出来。这个带秀英来当今的留学生，向大家点头表示意思，要去行李间啊挂行李。大家拄想要滑步去的时阵，关马西就出手主动止大家，对因讲：小等小等，欧巴桑今仔日会得通平安到东京，这是真恭喜的代志。咱来做一个祈祷，好无？第一也就好。秀英心内只是欢喜，当然无反对。咱先看老母欢喜，也凊彩伊。迄个学生煞面啊臭臭，但是又阁无答我。刚刚看到关马生扎着双手相压伫咧胸口，就家己念起来，念啊祈祷，念念有词，祈祷，就家己细细念嘛，是安怎？就家己细，家己咧念。啊！哎呦，自己也要有自己，哇，自己。熬念，家己熬念伫咧祈祷啊！咱在天顶的爸，主耶稣基督，感谢你甲欧巴桑平安带到，感谢你，互欧巴桑平安到东京即个所在，感谢你，互欧巴桑和伊的查某囝雅信两母仔囝欢喜相会，感谢你。恁徛伫遐毋知道咧创啥？一个粗鲁的声音用日语真严厉伫咧讲。关马说祈祷雄雄杂志，伊就目睭舔开。原来是一个车站内底巡逻的警察。关马说就不慌不忙，真。搁饲一个无去啊！一个麻烦的代志。应该是安尼吧。一个粗鲁的声音用日语严厉伫咧讲，慌不忙。慌不忙，真定着还是？不慌不忙，看来，无豆时，无惊无乱，所以就是真定着就对啊。看时，慢慢来。
可能看看死啦吼。因倒会当找到较清静的无人的所在啊？去互关妈洗一个门，迄个巡逻的警察煞规个变做哪下狗，就头害咧，下蒙蒙咧，目头角角讲，好，要做祈祷做你做，但是要做较紧诶，遮人真多咧。看到迄个警察哪行远，关妈洗就佫开真敬虔的态度，就互大家讲，来，咱佫来继续拄遮还未做完的祈祷。咱在天顶的爸，主耶稣基督，感谢你，互乌巴桑会得通来即个东京的大都会，互我会得通得到遮尔好的机会，通照顾伊，通带伊去礼拜堂做礼拜。因为这火车人真济，袂得通互我讲出全心的欢喜甲感谢，佮敢若讲这短的几句话，望你会当原谅我。我所有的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听见秀英甲雅信也煞喙讲阿门了后，关妈洗才面啊喜笑颜开，嘴啊哩在，毋是，恁反正就是听到咧笑面也是什么话吧？咁多我就讲即种情绪，即种讲法是在人讲的哩。因即种毋是固定的四字词，花头喜面 ，OK 会使啊。关妈洗只花头喜面，对迄个学生行去行李间啊，行李间，这应该是迄个啥火车头，是毋是一个讲法？什么行李站房遐嘛？行李，款行李车、行李箱、行李车、行李间，抬行李架轮管，这拢敢若毋是。行李房，对，行李房，伊是行李房哦。package room， 对啦，迄行李房。行李关咧，迄个学生才甲秀英分开。第一要走进前，秀英阁向伊千谢万谢，才对秀英行。沿路上拢是关妈洗挂行李，由伊带路。由伊伫咧秀英的另外一边咧甲牵，互伊欢喜到极点。因为秀英白骹行路无方便，佮加上遐尔大的行李，也袂当坐地下电车。关妈洗就去搭一张价停的乌头车，反复驶往 YWCA 的路社去。伫车里，秀英两母仔囝又阁是讲真侪台湾的日常。有一摆，关妈洗就插嘴在咧讲：“乌巴桑，啊，即摆来日本要住偌久？看卖啦，看若住会落去袂？若住会惯是住1年半年也无一定啦。要住就住较久咧。有查某囝伫身躯边，阁有朋友通开讲，咱着遐尼赶紧要转去啊！家己讲安尼笑啊。”来到 YWC 的旅社，雅信先甲因母带去和卖姑娘和号井道主见面，然后才对女中来到因的嫁间。关妈洗行李关咧，也缀咧入去。一个等到雅信甲迄纸门关了好，关妈洗也甲行李放好好势，伊就家己伫咧榻榻米坐来休困，佮和秀英开讲起，按大龙凤的教会讲去到艋舺的教会。最后讲去到雅信遮来，乌巴桑，你才是真后生呢！生到一个查某囝，亲像雅信即款，又阁遐尼水，又阁遐尼巧，遮尼贤读册，即个大财嘛，当作一蕊目睭啊！但是大粒目睭、细粒目睭，三岁看。小对象。瞪大细目，所以可能当作瞪大细目。
关妈生哪趣味啊咧讲，搁哪烧伊个巴肚，怎互伊个肚财流出来咧甲人大细目？伊实在是死无去啊！我生伊生3工，生甲真艰苦，都决心要甲伊定死啊！好佳在伊对目睭，搁甲你哭一声偌啊大声咧，害你手软煞定袂落去。秀英讲咧，微微啊笑，互我送。你敢遐有别个查某囝？有啊，哪会无？有几个？哪有几个？总共嘛，才2个就真够个啊！啊，另外一个咧，伫咧台湾啦，即马伫读第3高女啦。本来我也袂得通来，啊，就最近去住校舍，我毋才当会得来。这个是哪？巴肚边，中文是讲怀，不过台语无一定安尼讲啊，所以真中文的怀拢是人生的艺术啊！对啊，拢是迄种。是，我相信。秀英就哪讲，巴肚边的小按下毛啊，摕几张啊绕皮皮的相片，其中有雅信的，也有雅族的，就将雅族的相片拄互关妈生，关妈生上一困了了，就叫起来，哎哟，啊因小妹哪会含你大姊拢捌无相像啊？你是毋是讲阮雅信面啊笑眯眯，啊因小妹面啊拗嘟嘟啊？关妈生毋敢应，也无讲毋是，我嘛毋知影呢。秀英就主动讲，病仔是共巴肚软出来，哪会知影鼻目喙遐尼无相款？我所知是，我有雅信的时，心情是真欢喜，但是有因小妹时，心肝内是真生气。可能是迄阵啊，定定咧含因老爸冤家的关系啦。本来雅信一直惦啊伫咧边仔听老母含关妈生咧一句来一句去，听老母讲做后即句话了后，伊就忍袂了，就插嘴啊。我有读过微传学啊，老母的心情会影响胎儿的性情，这就是胎教的原理。迄阮哪会知？迄咱哪会知？古早时代哪有啥物微传学即种物件？若知影吼，咱早着秀英想要讲，又搁停咧无讲，伊就家己先笑起来。关妈生、邱雅信含关妈生嘛对咧笑，三个人就咔笑甲规个。关妈生离开进前，含秀英约好礼拜日下早来 YWC 的下女社，带去礼拜堂做礼拜。伊人一粒裤大，学生无啊伫咧，纸门拍开就已经下出价金，又搁翻身转来讲，我捌送到礼拜日迄日，就搁几落工才会得通斗阵祈祷。我想要走进前，咱搁来做一个祈祷，好无？敢对，就无几日要搁斗阵做礼拜啊。秀英有淡薄丢伫安尼讲，无要紧啦吼，得倒啊就好啊。关妈生讲，就家己一个双手合十头垂落来。咱在天顶的爸主耶稣基督，真厉害，三个叫就要来迄种，真天真。即一暗，秀英含雅信就继续开讲，讲规透暝，等到天要拍母仔光的时阵，秀英才甲雅信讲好困啊。所以雅信就去壁橱摕棉照被铺咧榻榻米顶悬，又搁准备要去摕枕头的时阵，秀英一个看着，有淡薄仔戆领讲啊房间咧，啊即间就是房间啊。雅信就慢吞吞伫咧讲，啊也无眠床，啊眠床咧，即东京拄去足贵的大旅馆以外，拢嘛无眠床，大家拢嘛困伫咧榻榻米顶。你是讲吞一个即个涂骹是无？
毋知榻榻米，硬是就点点顶头。哈，你叫我困咧涂骹？伫咱台湾较散车嘛有地点，也是椅条通困，嘛免困伫咧涂骹。啊，你正是要叫我困咧涂骹？进来到东京的头一暝起，柯秀英就感觉真无习惯。过无几关，毋但无习惯，而且佫感觉痛苦。头先是食会痛苦啦，规日就敢若对日本人食甜的甜的物，食甜的生的物件，含白啥无味的米酥汤，也食袂着有掺泡泡子的丁猪肉，含油芳的排骨汤，大是佫较痛苦啦。逐工困伫咧涂骹是免讲啊，啊无私人的浴巾通洗身躯嘛免讲，就准讲是房间嘛无内外之分，啊无锁也无串，只要纸门一个开，就四通八达。佫就甲秀英开毋着纸门，行去别人的房间，碍叫甲想要软伫涂骹底。第二是穿的痛苦啦，将来近来一身秀英穿的就是大刀衫和裤，只是出门的时阵才换过，但是顶身也是大刀衫。来到东京，富人人毋是穿日本衫，就是穿西洋衫，因此伊即身装塔就袂是那奇装异服，但不时就真显目引人注意。特别伊佫绑迄个3寸金链，去到倒位拢城内一大阵围观的人，若准讲是敢若唯一咧看，也准拄煞。有一摆雅信带伊到银洲啊去踅街，伫咧三月百货店的电梯口，人是围甲乌坎坎，其中佫有听到一个富人人伫咧对因后生讲：“看啦，这就是强国女啦，这就是强国女啦。”秀英问雅信讲：“迄个查某人伫咧讲啥？”雅信毋敢甲伊，只是头累累，紧甲带转来 YWCA 的女社，因为雅信还佫爱去大学上课，袂当规工陪因阿母，所以伊就去贫民窟，伫遐请一个富人人来照顾因阿母，帮助伊一寡厝内代志，通互伊找欠。即个富人人会知影一透早就来，要暗仔才入去。雅信伫的时阵，就由雅信含伊讲日本话。雅信若无伫的时阵，就由秀英直接含伊比手画刀表达意思。即个组间真有礼貌，佫真谦卑。任何时阵含伊讲一句话，伊拢讲嗨一声，就跪伫榻榻米顶悬，双手相他，甲你磕头，毋是点头，是磕头。比一下手叫伊做啥，伊也嗨一声，跪伫榻榻米顶悬，双手相他，佫甲你磕头。安尼的礼真多，是人真奇怪，人甲秀英是真歹势，毋知要安怎是好。有一天倒顶囥半杯食剩的牛奶，秀英拄伫咧含雅信话先，因为一时之间一时兴起，就是讲一个伤欢喜，还是安怎样？应该是安尼，一时兴起，讲一个伤痛还是安怎？伫咧涂骹，一时伤欢喜啊！即个你若去看戏出，我袂记得第几集，我无去注意。戏出内底当然就即部安尼，真美安尼。伊迄个说，伊即摆袂出现尔，迄个人说伊去，就是新秩序。讲到一个新秩序，秀英竟然煞一出手就甲迄个杯啊杯伫咧涂骹。半底榻榻米就拢破甲全牛奶，雅信就去险迄个组间来甲牛奶切落搭，煞想袂到迄个组间毋是去摕倒布来，颠倒一个正布就趴咧榻榻米，开始数榻榻米顶悬转甲破甲规四个牛奶。秀英看一个着惊，头害咧伫咧吐气讲：哎呀，人讲日本人亲像狗，啊牛奶破喺涂骹，啊拍咧转，安尼啊，你毋通安尼讲啦。其实咱台湾人善的嘛有啦，是咱无看到尔。那可能高正较好势。高正
嘻嘻哈哈夹滚，来猜一猜，应该可能是高正会使，第一个高正呢。好啦，高正啦。就一直喊讲要转台湾去，经过哪所在伊也无去算，等算过才转去。伊有缘坚持要转台湾去，讲已经受够了哟，呀，已经受真侪罪啊，受罪，这个受罪当然是用类似迄种倒装句安尼，看卖受罪。你这口语的讲法，受罪。食罪活歹命。受折磨，受苦，受折磨，受苦，所以伊感觉伫遮是有缘要坚持要转台湾，伫遮是也是伤艰苦啊。其实伊来日本是要看哪是尔，那就看其他的。母甲袂得通好煞，鸡犬不宁。母鸡犬不宁。当然伫遮读家犬不宁，抑毋过这家犬不宁，规间吵甲嘎嘎滚哟，家犬不宁，家犬不宁。美玲型，那就去看其他，差袂煞。洪雅信也袂当安心读册，最后雅信总算讲也同意伊转台湾去，只是就要等几工，等看有倒一个同学要转台湾，通顺线带因阿母也转去。但是秀英也等袂赴，讲无人带，伊家己也知影通好转去。母甲雅信也无才调，才学校来请假，陪因阿母坐火车去到新湖，到新湖才将伊送上船，互伊家己转台湾去。秀英离开东京的这一天，关马西又过来相送，伊照呢又过真热心替秀英赶行李，抱伊牵伊行路。伫 YWCA 旅社到东京火车站的乌头仔车内底，关马西笑嘻嘻伫咧问秀英讲：“欧巴桑，欧巴桑，你本来敢毋是讲要住1年半年，哪会住无1个月就要转去啊？住1年半年，听咪听无？住1年半年，听也听无，哪臭戏人咧？讲也讲无，哪会到咧？困就困咧涂骹，哪去食咧？啊大哪住咧？感觉哪烦人咧？要出门阁忙无路，袂输是观音贴座，煞位着人抱啊！哎呀，真艰苦啊，真艰苦！我直直咁要起笑，莫讲1年半年，若阁大1个半月啊！吼，我转来台湾就入去上山的小病院啊，迄个是着小病院。秀英，可能读袂解做，好啦，即节读个真拄煞。秀英的
话头真愤慨，伫咧对关马西讲，引起互关马西听甲嘻嘻嘻一直笑一直笑。入去火车站了后，雅信就去买两张新户的火车票，然后关马西就陪两母仔囝排练，慢慢啊行票口，等到迄个检票员伸手来秀英讨票的时阵，关马西煞雄雄手一个查，对秀英讲：小等，后巴桑，你即马就要坐转台湾啊，就爱求神保庇你一路平安无事，咱来做一个祈祷好无？敢对，遮尔侪人，无要紧啦，短短也就好，短短也就好。所以关马西就头碎了。咱在天顶的爸，主耶稣基督，我一直讲起安尼，真正是这三个机会都要来祈祷。这是后壁可能，这是啊，就好啦，可能先读到遮好啊，后壁啊，就讲看安尼，要搁吹落去，好啦，第40吹一个好啊，第40。东京女子医科大学的学生宿舍管啊真严格，但宿舍四周围拢有高墙围咧，而且佫有派过来的社监入暝拢伫咧宿舍内底巡逻。学生伫咧宿舍内底的作息是拢有一定的时间，逐工出门，学生拢爱伫门边仔的铺仔顶签名，佮附加出入的时间佮附加出门的时间，入门也爱签名含时间。这拢爱经过坐伫咧门房迄位社监的检查转印啊，才有效。学生才会当出门入门。日时出门也佫较简单，每日若要出门就更加困难。但爱办平常时出入门的手续，而且佫爱申请外出的目的和地点，以及转来宿舍的大约时间。因此，女学生外出和男朋友约会是差不多变成是无可能的代志。有当阵女学生的男性亲情来宿舍要求免费，社监也拢伫咧会客室亲身在场监听，袂输甲学生当作犯人相款，绝对无允准女学生和任何查甫人有单独斗阵的机会。有一天，一个社监来雅信的房间，通知讲有两个查甫亲情要来看，叫伊带伊去到会客室去甲伊面会。雅信听完就对迄个社监去，因路伫咧遐疑。因阿母也已经转去台湾啊，伊伫咧日本要哪有亲情？特别是查甫亲情，何况讲是两个，即两个查甫亲情到底是啥呢？就安尼头壳问号，迄个会客室也一定到，一个入去到会客室，早着两个大学生模样的查甫人，按迄个批套的长椅仔徛起来，雅信拄开始讲毋知是啥。一个看到，才想着讲，原来就是今年伫咧夏季黄油会顶悬13宴林中秋和配音。雅信行过了后，就下面两个浪底倒啊坐落，迄个社监坐伫一只有屏的椅仔顶，可能是形式上袂当无敢听，但是其实已经听真身别人伫咧讲话啊，所以就摕一本富林俱乐部的杂志起来看。雅信先洗头小撩一下迄个社监，才甲声音压低低，用台湾话对因两人咧怨叹讲：恁两个哪会乌白讲，讲是我的亲情？啊，若无安尼讲，伊免哪放阮入来啊？林中秋就笑笑啊讲，想要坐较晚近去雅信，只是迄块桌啊，甲伊砸掉咧。其实讲伊是你的表兄，其实故意讲伊是你的表兄。听伊林中秋讲，伊坐甲无顶无动安尼，我并无讲哦。啊，迄社监也顺线误会，讲一个是表兄，第二也是表兄。啊，你两个今仔日来有啥物代志？雅信就咧问，又去撩迄个社监，看伊敢若专心伫咧读富林俱乐部的杂志。我一点仔代志都无，配音就抢着咧讲，是林中秋叫我陪伊来的啦。有啥物代志问伊就好，请你免问我吼。啊！你今仔日有啥物重要的代志？雅信就林中秋咧问啦，真重要是无啦，但是雅信姊啊，有一项代志想要来拜托你。林中秋安尼讲，啥物代志？你讲，就是食袂火要办一份杂志，叫做《台湾青年》，
一个你出一本，需要人写一寡记述，所以我才特别来请你写。现在咱台湾青年真需要知影日本的代志。啊，你着知影查某人毋捌政治，阁是读医的，要叫我安怎写？政治的文章有别人写，你免烦恼。那甚至啊，你着写一点仔地方的消息，像你伫女子医科大学内底发生的一寡啥物代志拢好。我着拢袂晓写，你要叫我安怎写？无要紧啦，写一点嘛就好啊啦。那甚至我无文才就是无文才，毋若是你啦。过去也有人叫我写别款的文章，我也骗你啦，敢有影？啊，着真诶哪会无影？林中秋发觉安怎藏着无法度，共仔身裤藏恁当啊？着双手交伫咧交叉伫咧胸腔前，平伫椅仔平咧吐气。若是因看遐尔失望，颠倒有淡无法同情，着雄雄想起着原游会顶悬伫咧唱口条诶代志，为着要甲即个僵局打破僵局，为着要破即个局面，为着要打破即个局面僵局。僵局，会则讲僵局，会则讲僵局哦。死局，也无较严重啊，死局。为着拍破即个局面，着改变话题，对伊讲，有一样代志想要问你一下，什么代志？什么代志？林中秋着向坐入起来。真乐强，特别讲，你伫园游会迄个时阵唱的歌，哪会唱甲哭出来？那是着无意咧问，林中秋了听完，着搁平对伊仔平头垂垂想规半步，才慢慢回答讲：我哪唱哪想着阮阿母，到尾啊煞哭出来。恁阿母哪是真戆影伫咧问？是啊，我有2个老母。我是第2个老母生，林中秋安尼讲，头顶顶的吞一口仔喙烂，就继续讲。阮老爸娶2个某，头一个某结婚5年无生，才娶阮老母做第2个。阮老母生我3岁，伊就过身去，我才抱起互阮头一个老母饲。即个老母真疼我，将我当作亲生囝。但是真不幸，伫我7岁时阵，伊也过身去。以后阮老爸就无伫厝里。伊定定出去外口弄榴莲，啉烧酒，饲查某，放我一个敢若乞食囡仔咧。所以我若想起阮老母，我目屎就直直要顶落来。林中秋讲完，目眶规红起来。啊，你以后哪会伫通来日本读册？量一困啊，眼睛才阁继续问，拢是林平顶出钱互我读的人。你大概知影，伊是台中的好野人，伊阁是阮的宗亲。自中学开始，拢是伊替我出学费，伊袂输那我的老爸，但是比我家己的老爸好10倍。讲到这，一直拢毋捌插嘴的配音，已经注意到迄个坐伫咧角角的社工，一定甲手中的护林俱乐部囥乱，对因做手势，表示会客的规定时间已经超过了，所以配音就家己先徛起来，对林中秋使目尾。林中秋也随知意思，随徛起来，因2个就向眼神来相视，真悻然。这个悻一直感觉落风介花烦恼，就无啥欢喜，行出宿舍的大门。自即天到第2年的过年，眼神就无阁拢有任何一批来检查，嘛无人来宿舍来访问。互会当专心一致伫咧功课读册，煞想袂到过年的进前一天，雄雄有人寄一个纸包的礼物来宿舍互伊，包裹外口敢若写东京，也无写寄物件的人甲住址。伊当伫咧戆影，就甲纸包拍开，发现是一卡酷气皮的手提包，伫肩胛互伊惊吓万分，毋知到底是啥物人送。伫手提包内底找一困了，才总算讲伫咧手提包内底找着一张
小小的字纸，写讲洪雅信寄的小礼物中秋。雅信读完了，大大的紧张起来，嘛才含林中秋见两改面，佫无啥物亲交通讲，哪会当凊彩就乱收人遮尔贵重的礼物呢？伊就甲礼物包起来，想要甲摕落去。敢若知影林中秋伫咧沃西达大学读册，也毋知伊的地址是要安怎摕咧，想来想去，想袂出来办法，只好就暂时甲手提包收起，听候明日烧长头的时才佫讲。过年了后，又佫过3个日，雄雄佫有社监来向雅信传话讲，有2个人要来和雅信联会，叫雅信缀去到会客室。雅信心肝底伫咧猜想，定着又佫是林中秋和配音2个人免怀疑啦，因路伫咧叠算盘，即回毋知要安怎应付。来到会客室，洪雅信真戆影，敢若看到配音一个人，煞无看到林中秋来，但是坐伫咧配音身躯边，煞是一个40外岁台湾妇人人，打扮真轻巧，态度体态也真优雅。就对雅信真有礼貌，伫咧微微啊笑。这位妇人人雅信也从来毋捌看到过，伊也只好向伊点头回礼。这个时阵，配音就已经行我过来，对雅信神秘神秘地讲：“雅信姐啊，今仔日有一项真重要的代志想要问你啊。林中秋先生叫我带姑来要向你做亲情，毋知你的意思安怎款？”配音讲咧，就哪甲迄个妇人人介绍互雅信。雅信早就面啊红红，毋知要安怎应，就超工缀戆缀空问配音讲：“你讲林中秋是啥人啊？你也毋知影，就是顶回和我做阵来迄个，讲要替你，讲要请你替台湾青年写记事的迄个啊，你煞袂记得啦？伊就是即个乌巴桑的弟仔啦。但是伊甲我是共姓，是要安怎做亲情咧？”雅信安尼讲，敢有影？迄个妇人人真戆影安尼问，目睭摕甲大大蕊去看配音，袂输是咧要求伊解释。雅信姐啊，你敢是姓区？你哪会讲甲林中秋共姓？配音也真意外伫咧讲，区是阮后一个姓，其实我的亲生老爸姓林，因为破病过身，阮老母才佫继续姓区的后字，所以阮才改姓区。实在是我姓林才对啦。雅信安尼讲，敢有影？迄个妇人人佫重复安尼讲，开始感觉可笑，佫头咧汗。敢若知影雅信原来也姓林，迄个妇人人也认为无佫参详的问题，就徛起来，又佫含雅信小借喙骨，就下手叫配音出去。雅信忽然想起哭去手提包的代志，就甲配音翕。叫伊叫去边仔对伊讲，林中秋过年的时阵有寄一项礼物要来送我，迄个礼物伤过贵重，我袂当，我毋敢接受。我想要让你甲礼物摕转去还，你稍等一下，我来去宿舍摕水来。哎呀，雅信姐啊，喜欢喜，喜欢喜，迄条代志甲今仔日即条代志无关系。我今仔日只是带阿姑来讲亲情尔尔，礼物的代志你才家己去办。但是我毋知影伊的地址啊，伊连写都无写啊。哦嘿哦，无安尼啦，我遮大转你的意思啦。阿春的是恁2个的代志，哦。雅信虽讲无答话，也只好答应安尼照办，所以就目睭看伊2个目送啊，真的目送啊。当然 ，C of 目送。目送，目送。故事来到遮，差不多戏出应该敢若嘛未3分就快，我袂记。注目送。注目送。注目送。
看伊走远远去。所以就注目送因两个行出门。想袂到第二天暗时，林中秋一人雄雄公公走来宿舍要见雅信。当雅信又搁对迄个社监来到会客室，发现敢若林中秋孤孤一个人的时阵，伊颠倒有淡薄仔着惊，无伊讲林中秋先生，你家己一个来啊。但是林中秋煞无要插雅信的问话，直拄直就问讲：雅信姊啊，你敢正是姓林？你敢真正姓林？我着姓林啊，我何必着讲袂出？敢若姓林，你台北林甲阮台中林哪有啥物牵连？其实阮嘛毋是台北人啦，阮老爸是新竹人，讲起来实在是新竹人，啊，拢相款啦，拢相款啦。恁新竹人甲阮台中人哪有啥物关系啊？啊，人着讲共姓袂使通婚啊，那是着一不一处伫咧讲。啊，为啥共姓袂使通婚？林中秋真愤慨伫咧讲。那先看林中秋使性地哦，嘛袂使咧讲，动气。想起，伊这讲想起，敢若会使想起，动气动怒，想起，起性地起恶，起歹面，红会德，腹肚会德。雅信看到林中秋起歹面，只好点睛落来，头洗咧，就无搁讲话。林中秋家己一个懊恼时阵，看到雅信无要搁插伊，将其尾就徛起来，想讲伊要来走。雅信就无应该嫌的，对伊讲：林中秋先生，你送的酷奇皮 handbag 实在是真多谢啦，但是迄实在是伤过贵重哦，我毋敢接受，想要还你。我入来去摕水来，请你稍等一下好无？迄个物件要送你，就是要送你，你无必要搁还我啦。共姓袂使通婚，共姓敢袂使做兄妹仔。以后咱就来认做兄妹仔啦吼。你甲我认做大兄，我甲你认做小妹，也是大姊拢好。大兄送物件，互小妹也是大姊，是理所当然的代志啊，那着客气。这话讲完，林中秋的情绪总算就较缓和落来，就和雅信亲切相视离开雅信的宿舍，消失伫咧夜的黑暗当中。毋是形容冲来的，这真正是，敢是啥？迄个叫做啥？台湾人个淳朴，敢是安尼？当然，一上着就要共带，这可能真正是顶世纪的迄个啥做法安尼，可能较无符合即世纪的行为安尼。好啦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即个伊后壁要趁落去，好啦，先读到遮好啦。好，因为时间的关系，龙刀山的第二部曲得第十章，可能敢若一半，还袂到一半，这一种敢若几百页的，所以几百页后壁敢若50-60页吧。暂时先读到遮，感谢收听，谢谢，拜拜，再会。